生，哦，啊定牌呢，用不停按差生，所以呢，咱买不停来定牌，这是有机的出题才能选嘛，卖不停好，结果呢，不分掉啊，不分掉结果会变成怎样子？红哎呀，是离婚啊，还是离婚啊？都得这个才会是离婚啊。然后呢，拿来给就是拿来卖，然后卖这些就是师兄弟嘛，师兄弟这样子买，对嘛啊？然后来还给马头那边，这几离婚啊，这离婚是吗？然后呢，就会过来讲话了，咱讲的啦，公话的还是这些这些种有机的人。种有机的人，我不应该这样，这些人那情况，输这个，一波会让这个，所以思维出来，他们稍微改一个类型，类型我如果说夫妇两个共修的反正思维里面就还好。那个家里面如果是老婆或者先生或太太其中只有一个人在师傅这边修行的人，你干嘛来啊？对，讲，你海边就会下了，是离婚，离婚睡下了，所以呢，回去让谈开，无就话应该今后做过拍这个饭出来，你讲有对，你先生讲唔对咧，这菜都不太一样，贵，讲安尼好食，料我另外处理，好些。他初期是让他推广上来到后来还有一些研究一些技术他们这些人很好，就是我遇到一个在岐山的，他甚至当初呢，比较2000万人来嘛，你动这天牛花的嘛，硬牌都硬牌都奇怪，我硬牌都无怪，那种天牛花在好条的主场的，因为我是硬牌画出来然后叫考虑都经常我嘛。当初我实际上当然不会上来的，就是从完全没有概念到现在，目前来讲，大概实际的其他种花有机反正在宗教界里面它推的最大，所有理论，各位讲我要画的理论有机的东西，没有发现的。那第二个会有一个重要的第二个就是第一个第二个那实际上也有一些开始在推了，不过他这个事业也还没有看起来没有像不是这么完整好，那我要讲的是说，给没有起飞的，没有补出来，它影响价值有差，也是研究。基体跟这种有没有差异？影响价值没有差异。可是如果你都不愿意嘛，然后你做什么动作，就是丢掉而已动作不掉丢掉，这么辛辛苦苦丢掉，对他其实怎么样？他收入就会减少一部分。如果说你说他给他金刚耳嘛，金刚耳你要打大量股大量吞下去嘛，就会比较减少我觉得很好的是，如果你做过菜如果你做过菜，那捡回来打流浪，打那就叫5万块很公平，你打流浪你会减少。但是呢，农民呢为了减少成本，加加囤就是加减分加加囤所以才会产生这种情况。包含那个什么大陆面也好啦，或者说那个什么包子锅具还是那个 A 派毕竟都蛮痛苦的，但是为什么还会呈现出来有农药上面？就是因为加损失。相对是说，因为他们要让它很正常，但是你基本上表现是从或者某些原因让它变质，我不理解。像小黄瓜知道吗？我小黄瓜去那些超市其实是我觉得，我整个大家好玩，整个都在大家好玩，为什么？其他很重要这么简单它重要，当然我们这样讲聚合包要做有一个很困难，为什么？聚合包是都会在感温也回归我主要是，所以它没有办法受，所以聚合包不然是
研究到研究院子，发现说，哎，我可以喷药让愈合包的母花延长开花到公花出来的时候，哎，刚好够了。说愈合包要是在有机的愈合包，应该不干净呢。你真的很不容易，可能它就是母花跟公花碰在一起那个机会是很小很小，所以不要有愈合包的有机的愈合包，你会觉得很近。屏东万华有一个原来在化工厂上班的一个厂长，他就是回到屏东万华那边弄了一个太阳能地，然后专门做有机愈合包。刚开始的技术都不很好，所以他也活不下去，他把愈合包全部砍掉。但是前面过了愈合包的原来市面上一些做的愈合包我如果没有记错，大概是3倍上下。后来因为真的没办法，就是这个皱纹一直痛不来起来，所以产量就起不来。虽然它卖很贵，但是产量就起不来。后来干脆忍痛全部砍掉，种百香果，后来改种百香果，那个很有名。那我们这个地品的东西呢，是现在有一个产品在发行就是说这个地品的东西我们可以骗。他当然农民有些说，他说这个规模都给他秀了，但是主要是因为卖工不要嘛这个有一个他们专门在营利在那个发那他们也有之前也有一些是专门卖地黄花的小黄瓜也好吃，对吧？跟黄花水我都懂的。你讲我现在。我嘛知，我定了10条啦，你可能是看有哇，唔讲10条啦，10条有咱看咧。我这个地方进往来是7成，拢几了放袂做，放袂做讲，3成几了，哇，虽然讲是当年的，那就怎么办？他可以拿来加工，你讲小黄瓜在这给它加工嘛？我嘛我加工麻烦啊，所以。当然遇到这种，其实遇到这种跟批评的，他其实不是没有影响，他有影响的，是人家是基金是重要的，我们不要说觉得让不去买它，我觉得我们存在一个时代的心态说，其实看着其实够买的嘛，它其实味道有不一样啊，它没有比较差，所以我觉得前面节目或者体验之中，好的呀，或者不光是这样的，我一般看到说，你只要几个人不在这边，后来发现他的木瓜很好吃，很好吃，他在他木瓜里面去拌那个，我看很会弹，我会弹个木瓜里面他拌那个，中瓜我会我切瓜，一摸豆很大的，难怪有那个人讲我讲木瓜很好吃，后来就知道嘛，那。这件事我讲过，还有人会怎么读？OK， 那最后做一个总结我想我们跟食物相有一些欲望。